保养就不是机车健检没。来看一下这台车，客人是2万公里进场，我们到底帮客人检查什么项目？会做电池的量测，看一下电池的内阻值，电池的健康度，基本的活性塞，它电极极芯的磨损状态，这个会影响骑乘的时候车子好不好发动。刹车皮的检查。空气滤网的检查，传动系统这2个油封是否有渗油，皮带是不是有皲裂的情形，普利珠是否有缺角，普利盘的盘面如果吃勾了会影响骑乘加速的顺畅度。开闭盘这个油封欧环如果老化或硬化了，它会造成有渗油的情形，上面这个就是欧环跟油封它有渗油的情形了。